里含情的凝望多暖，它将会融彻我在找寻你云端的船。我有的爱是无畏距离的站。我做人不争不抢，但属于我的绝不退了。这句你非常看重的台词忘了。小时候爸爸特别喜欢这句话，后来他生病了，在他最后的日子里他还在跟我说，阿莹啊，我做人不争不抢，但属于我的我绝不退让。也许现实就像你说的，这就只是句台词吧，固执和不放弃只会让我看起来更可笑吧。虽然为了逞强往前冲看起来很蠢，但往后退缩就等于认输。那天在高楼上你劝我下来，是你让我意识到这一句并不仅仅是一句台词而已，现在我们更应该一起努力去证明它。向前与传奇，就算是为了我，你也绝不能退缩。出来做事儿，只有是你不想干了，而绝不能让别人说你不行。只要记得，记得回。可是，你觉得像我这样的人，星星真的会奔我而来吗？会的。只因冥冥中，我有你便有。